积极镇的第一公墓在十几年前就已经实施进葬，这两年开始宣导迁葬。最近积极镇公所再度提醒相关民众，若是尚未迁葬，最后的期限在明年的4月30号。如果是迁葬到镇立纳古塔，都可以申请相关补助，因此特别呼吁民众配合公所尽早来处理。集集镇第一公墓日前设立了大型告示牌，是集集镇公所针对迁葬的相关工作以及后续补助等措施做公告说明，强调迁葬的最后期限是到明年的4月30号，并呼吁相关民众能够尽快安排。那我们今年开始呢，会鼓励更加强民众，鼓励他们做这个迁葬。今年5月开始，那来鼓励民众迁葬，那预计呢会持续到明年的5月。那明年5月之后呢，如果有一些无主的就是可能家属都没有来认领啊，或是做一些相关的，或者说比较没有能力来做相关的处置的话，公所这边也会帮他们妥为做这个安置。好，那在这一整年的这个迁葬的期间呢，如果说他们迁葬之后是进到我们积极镇的这个纳古塔的话，公纳古塔我们也会补助3600块。积极镇第一公墓在十几年前就已经实施进葬，并且宣导迁葬事宜。因为积极镇公所已经开始规划，要将第一公墓改建为森林公园，未来能够成为积极镇民一个休闲践行的好地方。我们第一公墓这边总共有5公顷的大小的这个面积，那我们预计在完成迁葬之后，会来跟营建署以及环保署来申请相关的经费，把这边呢打造成一个我们镇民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森林公园里面会有一些球场的设施以及特色公园的功能式游具以及大草坪跟广场以后我们镇上的一些大型的活动都可以在这边在不影响交通范围的情况之下来做一个举行。集集镇第一公墓后方山头虽然是一处私人庙宇，但却有很好的视野景观，因此集集镇长陈继恒对于公墓改建为森林公园非常有信心，这里能够成为积极镇一个亲子休闲运动的好地方。记者蔡世奇，积极镇采访报道。